直到今天已经下了3天的雨了，也在这个旅馆住了3天的时间。看了一下明天的天气，阴天，应该是可以出发。赶紧出发吧！其实这样一直下去的话，感觉太无聊了，除了睡就是吃。这个虾不是特别大，但是它比较新鲜，它是活的开始，不过现在都死掉了。居然在山区里面还能买到海鲜，这是没有想到的。如果说到明天可以出发的话，到明天晚上还吃海鲜，很难得，基本上很少有地方买海鲜的，除了海鲜。放点油。然后先把这个大虾给炒一炒，不然的话，等一会儿挂码头了它还不熟。然后把火锅底料放进去。稍微放点水，少放一点。哎呦，不用放盐，它这个花甲跟这个虾都是海虾，它自身就带咸味儿。可能唯一有点不好的就是没有这个锅盖儿，最好的是。扣上锅盖儿，然后等开了以后焖上2分钟，它就熟了。但是没有盖，是不是真有种家的感觉？里面是卧室，这里是临时的厨房、卫生间，这面还有一个房间。还有1瓶啤酒，没有起子，用筷子也行。先来1颗。哎，真的，把海鲜买回家以后，就按照我这个办法做，老好吃了，真的老好吃了。你看以前20年在清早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在船厂上班，早晨基本上就吃点早餐，吃点包子，然后喝杯豆浆。早餐是这样，中餐的话是盒饭，因为他中午吃饭时间只有1个小时，它离卖饭的厂子比较远，所以说时间来不及，那就订盒饭，
它的盒饭标准是10块钱。早晨吃不好，中午也吃不好，只有晚上7点下班，这算是一天工作10个小时。基本上我就买点海鲜，每天就这样做，拿火锅底料，老好吃了。要不就是买烤鸭，反正就研究吃的。每个房间都有遥控门，你放哪里了？这房间你不是往这来，我炖东西了，炖东西了。这房间都有遥控门，哪有啊？而且开空调的可以多10块钱，多10块钱时间。这两个月做时间长了下70，那我突然说让你开了，你今天没有看过？哎呦，我从来没见过你们这种人。啊？遥控门，我这房间有遥控门吗？在哪里？在你房间呢？不是在哪里？你找找。啊，我感觉我会好热。你是不是这灯？不是，你这什么意思嘛？没找到我算了，我这次你要是能找到，每天是加10块多这个意思。不是，咱就是说好哈，我从来没见过这样的。我没找到我算了，没找到我算了，没有我算了。不是，你说扣10块钱押金是吧？我的意思说你要开空调的，每天加10块钱电费，万一要开的话。不是，你刚才不是说扣的吗？没有，没事。没有算了，没有算了，能老来解释。你这个你说你今天你说我在这里租了，你来了。不是，我感觉这屋里好热，感觉。你来了几趟？我刚才是不是跟你说的？我炖的，我是不是也跟你说了？对，讲究卫生，注意安全。在这个房子里面住了3天，这已经是老板娘第2次进这个房间了。第1天呢是我在里面睡觉，老板娘呢直接就开房子门。就去那个房间里面，我一看这个门没办法锁，我就想着把钥匙要回来。那个时候呢，他说如果说要这个门字上的钥匙需要30的押金，当时就给他了，然后把这个钥匙也顺利要回来。要回来以后呢，他可能感觉到明天不下雨，到明天不住了。他今天来了以后，他说房间里比较热，就是有点热。他就说我开他空调，然后要扣10块钱的押金。我还是第1次遇到这种情况，我也给他解释，我说刚才做了点海鲜，炖了点，在这里吃点饭，比较热。然后呢，他就说我开他空调。他一看我手机在那里补光灯，然后在那拍视频，他一看到拍视频，他就转变画风，他说如果说开空调的话，就那个什么，就加10块钱。他又改成这样去说，真的，像这种的事呢，还是第1次遇到，住了那么多次，还是第1次遇到这种事情。老板娘进来以后，他就咬定我用他空调，我问他遥控器在哪里，他说就在屋里面，我让他找他也不找，他就说用了，就要扣10块钱。要不是拍视频，他肯定就扣我钱。到明天退房的时候还不知道什么事情。他这个其实不是宾馆，他是自己的房子，然后平时住不着，他就赚个外快的那一种。如果说住的话，还是选择宾馆去住，因为像这种的话，他就怎么说呢，比较考虑成本。就是比较小气，从那说。你看第1次来的时候，他把热水器调到40度，这个灯开着，他嫌开着灯，然后还有空调不能用，反正就很多事情不那个啥，不习惯那种。到明天即使不走的话，也不在这里住了，根本就休息不好。遇到这种事情确实挺挠头的，不过呢，要往前看，
不要只想伤心的事，对吧？到明天就离开这里了，而且人家做生意也不容易，要换位思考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到明天应该是可以出发，拜拜。哎呀。